粉丝大阵仗应援，医生陈奕迅哽咽泪洒小巨蛋。陈奕迅暌违七年再度站上小巨蛋，这次演唱会虽然以粤语为主，但考虑到语言问题，贴心的 Eason 还是安插了好几首经典国语歌。更在点歌环节直接点名周杰伦还有张学友。淘汰。周杰伦，我已经想好了嘛，在那边开七场，他在香港也开七场，算什么意思？这个后辈看不懂。开玩笑啦，我快五十岁了。恨张学友。第一次来的时候，我也真的是，我也不理解。但是所有人，包括可能一个地瓜粥的老板娘、面线的老板，就是所有人都对我非常非常友善。国语一点都，其实也不太会，也没有听得很懂。但是这个地方给我很多很多的爱。